分享真实赶海，看今天都抓到些什么海鲜。这都是半夜出来赶海，抓了一把马蹄螺，一大石螺，嘿，嘿，哎呀，直接把它，喂，嘿。哦，哈，又是断了，好几条19公呢，这熬汤非常不错。到搁浅的这3条、4条，这搁浅的4条。把它放到水里，有点小。哎，这里还有2条，它们太小，放在这，等涨潮了，它们就能出去了。海蛎螺，咦，这有一条，哎，哈哈，跳条鱼。这只螃蟹漂亮吧？哎呀，呵，好乖的样子。很漂亮。这不抓你，不知道能不能吃，收缩着一块。这上面也搁浅了一条，这一条可以。马蹄螺非常，我个人很喜欢吃马蹄螺。有我人这么高。它不漂亮，不要，好大的一片，回家了。